講真，佢演員一生苦苦的認情，只不能追虛榮，辛苦即刻想變世界覺得好似咁簡單，但係你點解會太過慘，直俾佢遞上幾個禮物不本身嘅情節。做你家當做和你擁吻，同你有過去，三世都有問，光陰會倒轉，故事情分未斷，若我再直叫我不該再等，明明自問未夠好，只可惜不能當我愛人，一世人會遺憾是我一生的幸運，自己不聽勸告，最後無力上訴，而令我有個變不可分。苦了一生，看着誰愛擁吻，無奈說到對你總太多。